唯心因众苦何苦呛催生，如民众生苦知苦运何增。那么这一个颂词当中呢，就是主要就是通过问答的方式来就牵足我们相续当中的怀疑。有些人呢就是这样这个问的，因为通过这个悲喜呢，就是依靠这个悲喜呢，就我们这个自相续当中呢也带了一些痛苦啊，就是前一段时间不是讲的嘛，所有的苦呢就是应该就是牵足，就像自己的痛苦一样的。那么对方的观点呢就是认为如果这个所有的痛苦都牵出的话呢恐怕是不合理的，尤其是发了大乘菩提心的人呢，就是依他的这个大悲心的催动下法，就看到这个众生的痛苦呢，就是心里面有一种特别不快乐的感觉。就是比如说我们听到地狱恶鬼的这种痛苦啊，甚至呢就是看见人间的一些这个状况，就是地水火风啊，以及这个道友生病啊，就是这些灾难就是出现的时候呢，我们就心里面就是特别的就是不快乐，就是悲心越来越增长的时候呢，好像那个这种痛苦呢就是也是这个随着悲心而这个增多。那这样的话对方说你们不是说这个所有的痛苦啊就是全部该迁出吗？该迁出的话呢依靠悲心而引发的这种痛苦呢怎么会不迁呢？这种负担一种压力，就是对方是给我们提出了这样一个疑问。那么对方说的也是对的，就是是一种这个痛苦啊，是这个无有意义的这个痛苦呢，我们在这里啊就是一定要这个迁出，不管是众生也好我也好，凡是在我们这个生活当中，就是如果出现一些精神不离，对来世不离，自己不离，终身不离的这些痛苦呢，就是我们一定要这个迁出。但是有个别的痛苦表面上看来是一种那个痛苦，但实际上呢就它是这个断除痛苦的一种根本啊的。所以我们这个月称人是在注中论当中也是说了，说是这个就是观察地狱中当众苦了之，自苦即轻微，唯短他苦而尽轻，就是说的非常清楚。尤其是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大悲心呢，就是也算是一种这个智慧啊，就是一种智慧。那么它的本质呢，就是根本不是真正的这个痛苦啊，就是佛陀呢《大涅槃经》里面也是这样讲的，说是这个大慈大悲名为佛性啊，就大慈大悲名为佛性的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这个表面上那好像那个大悲心呢，就是好像对我们这个心里也确实是有种这个引起了一种痛苦，但实际上呢就是它是一种如来藏的妙用啊，就是是一种就是真正的就是智慧的一种这个体现，就是所谓的这个大慈大悲心呢，就是其实是让这些众生呢，就是在这个痛苦当中呢获得解脱的一种性，就是说是这个大慈与一切众生乐，然后那个大悲把一切众生苦，这个表面上看呢就是大悲心好像痛苦，但实际上不是痛苦，可以这样的一个理解。或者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大悲心呢，就是它对整个这个我们的这个刚开始的发心，中间的修道，最后的这个佛果啊，就是度这个不可缺少的啊，就不可缺少的。因此呢我们大家都应该知道是这样的，这个悲心呢就是在这个营底的时候也好，或者是这个我们初学者呢就是一定要就是发起来，就是发悲心呢就是非常的重要。这样因为这样的原因呢，就是当时这个月称论师啊就是也是这样这个说的，就是说是那个所谓的这个悲心的话呢，就是对整个这个成佛的初衷和三个阶段呢，就是是不可缺少的。悲心悦佛广大国初什么这个粗有种子长如水，常使树用若成树，故我现瞻大悲心。就是所以佛陀呢就是当时这个月称论师呢也说了，就是所谓的这个大悲心呢，就像那个就是对这个广大的佛国啊，就是对这个广大的佛国的话，最开始呢就是像种子一样的，中间呢就是为了这个成熟啊，就像是这个地水火风的这种作用一样，最后呢就是最后成熟的时候呢，就是要这个相用啊，就是长期的这个相用。
们有了背信的这种痛苦的话，那觉得那这是这个多么高兴的事。那为什么呢？就是原因下面还是用这个意义和比喻两个方面来讲的。一哭入囊处，总夺他人苦，唯你自他苦，此则乐必苦。那么原因呢是这样的，刚才前面所讲的这样的大悲心的这种痛苦啊，大悲心的痛苦呢，就是其实是一个痛苦，但是一个痛苦的话呢，就是能牵出无量无边的啊，就是众多的这个众生的这些痛苦，你也他种，也为呢就是自己的这种解脱，在我们的这个相续当中升起这样的这个悲心的话呢，有什么不合理的呢？升起这样的这种这个痛苦呢，作为一个具有大慈大悲心的菩萨来讲呢，就是他是这个心甘情愿的，应该呢就是愿意这个接受的。因为这个大悲心呢，就是其实是也是让这个灭尽无始以来的我们这个相续当中的一切这个罪障，就是以前那个就是众人吧，就是也是这样讲的，就是积蓄必苦，能用尽什么往昔所造恶业过啊，就积蓄必苦能用尽吧。意思就是说呢，往昔所造的这个所有的业呢，就是那么依靠这种大悲心的这个力量呢，就是可以这个灭尽啊，就是可以灭尽就是所有的这些这个罪业啊，就是以前我们这个相续当中呢，就是所造的一些业啊，就是全部都是依靠这样的这个力量呢，就是可以这个灭尽了啊。然后这个佛陀在佛经当中也是这样讲的，若发菩提心，大难天须救，就是如果我们真正这个发了菩提心的话呢，其实呢就是这个一些在弘法利生的过程当中啊，就是如果有一些这个困难啊，一些这个违缘的话呢，释放这个天尊，释放拜法这个僧，这个护身呢，就是也可以就是帮助就是有细意啊，就牵出细意。祈祷文当中呢也是这样讲的，如果我的这种这个病呢，就是如果我这个生病呢，就是对这个众生有利的话呢，就是让我这个生病啊，就是祈祷加持让我生病了。如果我的这个病好了，就是对众生更有利的话呢，就是祈祷加持，就是让我的这个病呢就是痊愈。如果我的这个如果我呢就是死亡啊，就是对众生更加有利的话呢，那么就是祈祷加持让我呢就是快死掉，就是我们要发在三大愿，就是
描画月岁之国王又海矣，然为金总苦不惜殉自命啊。下面就刚才说这样的这个道理啊，就是是由共而来，就是说明由共而来，就是说明因为前面已经讲了，我们大悲心特别强烈的话呢，就是有些菩萨呢就愿意这个牺牲自己啊，就愿意呢就是付出自己的一切的一切代价，就是连身体生命都愿意这个付出的。这是那个出自于是佛陀这个大乘经典，就是这个三摩地王经、约等经，就是里面就是出的这个公案。那么这个公案呢，就是说这个妙化约这个菩萨呢，就是也是一个比丘啊，就是他虽然知道就是到这个皇宫里面去这个弘化利生的话呢，就是自己的生命有害的，但是呢为呢就是你以很多众生尽诉他们的这个痛苦呢，就是他不惜自己的这个生命呢，就是到这个那里去，就跟他们就是传授这个佛法。那么七曜的那个讲义里面呢，也是已经讲了吧，就是说是那个就是为了自私自利而这个修行的人呢，就是叫做是俗人，就是世间人。然后呢为了利益众生而这个修行的话，那就这个叫做真正的修行人啊，名副其实的。我们是不是修行人呢？我们自己的知道，就是下面就是讲这个功德，如是修自心在则能灭他国，恶曰夜乐王如恶去年迟。那么如是这样的这个修自他平等心的话呢，就是灭除他人的痛苦方面呢，就是自己有很大的这个信心啊，就自己有很大的这个兴趣。那么对这个地狱的话啊，就对地狱的话呢，就是也愿意这个前往，就像是这个天鹅呢，就是他愿意
命，就是到一些这个睡池里面一样的，就是乐于这个前往。当然我们这个大悲心的力量是很强的，任何一个人可能在生活当中也感觉到，只要自己愿意的话，那就是再怎么痛苦的话呢，你这个不感觉就是痛苦，而反而呢就是觉得一种这个快乐。所以我们平时呢这个修自他平等的这个菩提心是非常的这个重要，一定要像众生怎么样我也是怎么样，我怎么样众生也是怎么样，苦和乐方面呢就是互相交换互相对比，这样以后呢逐渐就是学习这个大乘佛法的这种力量加持呢确实是很强烈的。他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来自于就是要么用阿底峡尊者的这些这个七种教育，或者用这个吉天菩萨的这些教育。那么这些教育来这个修持的话呢，这个内容就是大家都应该就是非常的清楚，就是真正这个修持这种菩提心的人的话呢，那么就自己再怎么样苦再怎么样累的话呢，实际上呢就是只要是对众生有利的话，那就是即使就是到这个地狱里面去，那就是也是这个情感情愿的。弥勒菩萨的净庄严论里面也是这样讲的，说是这个勤于利他，勤于利他，勤于利他大悲心，如阿毗地狱，甘如饴，就是这个菩提心识当中也是这样说的，就是若人修悲亦见果，民主众生所属苦，就一直到最后说是这个欣然什么欣然往复无见矣，就是我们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如果一见果的话呢，就是众生所属的苦呢，就是自己不惜一切代价，就是愿意呢，就是去这个救护，然后呢。就自己的这种快乐呢，就是相当于是一种这个禅师呢，就是入禅定当中的这个快乐是一模一样的。所以他愿意呢，就是到这个无间地狱去度众生，也是一点的，就是不会这个痛苦的。所以我们现在很多人的这种悲心呢，我觉得是有很大的这个帮助。大家呢，就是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就是一定要经常的是像就是以前那个藏传佛教当中呢，就是有一个叫做那个江尔格西啊，就是江尔格西呢，他这个天天的是发愿就是。死了以后呢，就是渡到地狱里面去渡这个众生。后来要接近圆寂的时候呢，就是他出现很多很多的瑞相，就是说前往那个清净刹土。前往清净刹土的时候呢，当时那个格西特别的不悦啊，就是特别的这个不高兴，说是不，我不愿意到这个清净刹土去，我还是到这个地狱里面去渡众生。
Bandarangara, Bana Asadar Dhar.